最近呢接的车辆呢都是返工活，今天这台车呀也是底盘件呢该换的地方都换了，换完了之后呢异响声呢还没有解决，平衡杆的球头以及平衡杆的开口胶，包括呢减震器都是新换的。换完了这些配件之后呢，之前的异响声解决了，又出来新的异响了。这种情况呢，通常都是它安装的配件，一个是质量的问题，一个是安装的时候呢出现了问题。首先来看这个插头是什么插头呢？都没插，这活干的呢咱也不明白。就从这个插头上咱们来说话，我判断这台车肯定是修理工安装配件的时候操作有问题。咱们呢接着往下看吧，马上笑话的事儿就出来了啊！我首先呢先把它底盘呢重新检查一遍，看看有没有间隙的地方。下面呢我就拿撬杆呢把底盘都给它检查一遍，不管它是新换的也好，是旧件也好，都给它看一遍，先确准呢其他的零部件有没有损坏。经过了检查呢，发现这台车的下球头这个防震套有点裂纹，但是呢撬杆逛动呢没有间隙，也就是没有亮。左侧呢也是同样如此，都是没有间隙。车主还重点的给我描述了，说这个下支臂我也是像你视频里所说的，换的是胶套，没有更换下支臂总成。为什么说呢？我换完了这么多配件，之前的毛病解决了，又出来新的问题呢？就是打方向的时候出现的刚当刚当响，以及呢走颠簸路面也是刚当刚当的。我试了一圈车开着确实不得劲儿，就跟哪块别劲似的啊。经过了我认真的检查毛病出来了，我也笑了。老铁们一起看左侧的平衡杆的球头，再看看右侧的平衡杆的球头，有没有能看懂的老铁？平衡杆的球头怎么地了？就这个问题咱说的就学徒工，只要有1年的基本功，他都不能把这个活干成这个水平。看一下，这是左侧平衡杆球头这个球头是直立下来的咱们看看右侧，来，这个右侧的平衡杆的球头能不能看清楚？我把镜头给你拉近一点，这明显这个球头从下到上是斜着待着的，正常的是直着待着。这种情况是什么情况，老铁那不就是球头安反了吗？看看这个左侧多直多正直立下来的这个杆，右侧呢就是斜着待着的。再看一遍，看没看见这个杆斜着待下来的？这不就是平衡杆的球头上反了吗？这不就是跟人一个道理吗？正常好好走道你不走，或者顺拐走，它能得劲儿吗？难怪我试了一圈车，这车开的这个别劲呢。而且车主还是从辽宁省锦州市开过来的。现在的修理工都有多坑人呐，就是干了1年的学徒工都不能干出这个活。看到这个问题我当时就问车主了，我说你是不是来搞笑的？我心里边在想，能不能是车主特意为了考验我看我能不能忽悠他，给他多换点件后来一想感觉呢他没有必要，辽宁锦州到我这块得2个多小时，不存在呢搞笑。继续看重点，减震器呢这块有个窝槽，之前的这个平衡杆的球头呢挂在这个窝槽里边，它能不别劲吗？它应该挂在后边这个平面上，只有挂在这个平面上了，平衡杆呢才能稳当，才能牢固。之前呢它挂在这个窝槽里边，这平衡杆球头它也上不靠上面呢是减震器的穿孔前后插反了，下边呢咱们把这个平衡杆球头呢直接呢就调过来了。原来呢它是在这个右侧，下面呢给它回延到左侧，这个平衡杆的球头这不就直立下来了吗？就这个小小的平衡杆的球头都装不明白，这纯粹是开国际玩笑难怪现在大多数的车主对我们修理厂呢是相当的不信任。有些车主那都骂骂咧咧的说那话都没处听去我都听见过。有的人说那家现在哪有会修车的那都瞎鸡巴修。你说作为一名修理工的我们，听到车主说出这种话，咱们还有脸面说拿着扳手去修车吗？一个简单的问题分享给所有老铁们，你们满意吗？